老板娘嘞，老板娘，今天在这里干嘛呢？卖炸香蕉。卖炸香蕉呢？哇，这老板娘的香蕉子真新鲜呀！不新鲜，能买去吗？不新鲜能卖吗？能卖出去吗？他说这香蕉一定要新鲜，不新鲜卖不出去啊！好好好，给我来一份，来一份，兄弟们，越南特色的炸香蕉，今天带你们看一下啊！老板娘说的，她的这香蕉不新鲜都卖不出去。给你们看一下越南的炸香蕉怎么做的啊？这是面粉，老板娘在这里炸着呢。这一份炸香蕉多少钱，老板娘？这个是番薯的那个饼。番薯饼啊？一会我夹给你，你是番薯饼吗？哦，那行，番薯饼也来一份吧。能。多少钱一个？啊，5000一个，1000。5000，先给我来个5000块钱的，先吃一吃。行吧。这边还没做好，我得等一下，兄弟们。特别的好，我今天是第一个客人呀。哦，第一个客人。我今天是第一个客人，其实人还没来照顾生意呢。我先买5000的，先吃一吃。我给你等一等。哇，老板娘那么干净，还用纸包着。所以说，小卖部还是选老板娘，小地摊也是选老板娘。还有几个，你帮我买完呀。我就5000块钱了。哎，不是几个。就5000了。一会我再给你买香蕉的钱，好吧？能差你那三瓜两枣的吗？没事，你也是经上海寄过来，是送给你的。好嘞，我在这里等你，再买香蕉，我还有大钱呢。